男人受够城市的喧嚣，独自一人来到西伯利亚森林中，他要逃离生活，过与世隔绝的日子。那一天，他雇了一辆车，行驶几百公里，路过一家布里亚特人家。主人问他为何要来这里，男人说那是他的梦想。可主人大笑，他们的梦想都是去欧洲生活，而他却选择了这里。第二天继续上路，这里的天气很冷，汽车都要呼上棉被。过了这里就开始没电了，没有村庄，没有其他人生存。驶向高高的山顶，俯视便是美丽的贝加尔湖。他们要穿过湖面，目的地是对岸。湖面结成厚厚的冰，男人很是兴奋和好奇。他慢慢打开车门，看着壮阔的自然，轻轻地把脚踩在冰面上，感受湖面的丝滑。满满一车物资，他们不知又行驶多久，终于到达目的地。这是一个远离人类的木屋，房主家人生病了，需要钱带家人看医生。他们谈好了价钱，这间木屋归他了。男人很高兴，他在贝加尔湖边拥有了一个西伯利亚木屋。临走时，房主送他一把猎枪，可防范于未然，因为时常有熊出现。原房主像是遇见冤大头，临走时提醒男主。汽车慢慢远去，男人控制不住情绪。这里依山傍水，有他从未体验过的寒冷和从未体验过的寂静、空旷和孤独。男人仰天呼喊，方圆百里没有其他人，冰冻的湖面奔跑，内心无比喜悦和激动。这就是他想要的。他受够了城市中那让人窒息的生活，这里可以让他忘记一切。他在冰面上翩翩起舞，猛地来一个醋溜滑，使劲呐喊和奔跑，拥抱西边的太阳，拥抱整个大自然。男人计划改变下小屋，虽然不大，但他在心里构思。晚上冷空气降临，金属锁扣摸起来凉得扎人。吃惯现成的饭菜，他要学会自己动手。屋子外的冰块融化掉，炉子填好木柴，钻进睡袋，进入梦乡。第二天，男人站在天地之间，享受此刻的狭隘，接着继续干活，将带来的物资整齐放好，重新布置小屋的设备，将书籍摆放整齐，要有男人自己的风格。外面飘起鹅毛大雪，小木屋透出微弱的亮光。男人在这里看书学习。突然，男人听到了声音，赶快穿好衣服出去。声音就来自贝加尔湖。男人躺在冰封的湖面上，那是自然的声音，是湖面开裂的声音。炉壁上烧烤，再来一杯伏特加，不需要循规蹈矩。时光匆匆弃我们而去，在这里，时间静静流淌，男人自由自在，生活没有了束缚。他凿了个冰窟窿，零下40度的天气，这里的冰面很厚，电钻斧子还有冰川子全部用上。这天，他洗上热水澡，水汽在空气中出现白雾，无拘无束的小便。方圆百里只有他一人。接着，男人又钻进冰窟窿，感受淋上的水温。可就在这时，一只熊出现在附近，还好他没看见男人，而是冰上戏耍后跑进他的木屋。他赶快躲进洗澡房，一直等待棕熊离开，他才返回那间房子。可他的所有吃的被那头熊二霍霍个遍。男人开始进入森林，既然来到此地，必须学会就地取材生活。他瞄准了一头鹿，可子弹实在是太偏了，小鹿受惊狂跑。男人开始在后面追，可是是一个捕兽夹，上面没刺的那种。幸运的是他的鞋真的结实，除了受到惊吓，男人没有大碍。天亮后，他穿上冰刀，拖着爬犁，这是湖面最快的11路交通工具。男人滑行5个小时，来到湖对面的村庄。熊吃光了他的食物，他是来采购补给。晚上的聊天中，男人得知捕兽夹不是捕野兽的，而是在很多年前当地人抓人用的。12年前，在伊尔库茨克发生命案，一名男子被杀，凶手等着被定罪，但那个男人却跑了。最有可能是躲进森林中，他踩下的陷阱应该就是为他所设。可那已经是10多年前的事了，已经没人关心他的下落，8成是死了或者离开了。因为人类没法在泰加林里生存那么久，小镇度过一宿，付给当地朋友一些钱，采购了足够的吃的。当地朋友提醒他，几天后会有暴风雪，一定要待在房子别出去。几天之后，暴风雪来临，外面呼呼的声音，房门竟然被吹开。男人写着日记，喝着伏特加，蜡烛都被冷气吹灭。外面白茫茫的一片，能见度非常的低。男人索性睡在炉子边，不断的添柴，喝得迷迷糊糊，就在屋子里撒尿。可是干柴烧没了。男人穿上保暖装备，走出房间与冷风抗衡，迅速的抱起几根木材，接着往木屋方向走去。可此时能见度不足1米，他怎么也走不到木屋。男人迷路了，他距离木屋远去。大自然面前，人类太过渺小。男人突然意识到自己将葬送于此，他拼命在雪中嘶吼，除了茫茫大雪，什么都看不见。最终，男人没有了力气，他跪在地上，无法抗拒狂风暴雪，就在此地昏迷过去。不知过了多久，暴雪慢慢变小，男人被一人托起。男人得救了，还好暴雪没持续太久，远处已开始晴天。他像做梦一样睡醒，他躺在床上，炉旁堆满干柴，还有一桶滚烫热水。男人爬到山顶，他要找到救命恩人，接着开始练枪，希望能引出救命恩人。就在这时，
一名高手出现，男人知道他是谁。高手说他是偷猎者，希望男人不要和任何人提起他。他听到太多枪声，觉得男人在浪费子弹。接着他教男人用枪，而作为报酬是地上的2盒子弹。偷猎者拿着子弹离去，但是男人知道他一定是他的救命恩人，还有他就是12年前的杀人凶手。男人在床上辗转反侧。第二天，他再次来到山头，他要找到恩人。就在他四处张望时，男人放下防备，知道面前的小伙不会伤害他，开始带小伙打猎，建议捕杀雄鹿，因为雄鹿懒惰，一般不太动。他们发现了一头雄鹿，男人端起猎枪，将美味拖到特迪家中。这晚他们吃着鹿肉，喝着高度的伏特加。面对特迪的问题，男人还是存有戒备，说自己来自湖对面，曾是木材厂的领班。特迪也介绍自己，他来自巴黎，是一位媒体经理。酒足饭饱之后，男人告诉特迪，这里不适合人类生存。接着离开了特迪的木屋，前往森林深处。许久不见男人，这天特迪正在砍柴，突然一架直升机飞过，直升机很不友善，他担心男人出事，于是迅速跑向森林，不断的呼喊中，他们相遇了。直升机不是找他的，而是在捕熊。他们在飞机上射击，地上已经到处血迹。他们是一些暴发户，来这里寻开心。男人要找到那只熊，不能让它生不如死。他们不知走了多远，来到一处山顶，远处突然一片乌云，是暴风雪要来了。他们迅速向湖边奔跑，必须迅速回到房子。可这里距离湖边很远，渺小的2人很快被暴风雪追到。还好经验丰富的男人在此，他们挨着行走，走到贝加尔湖附近，找到悬崖下方。男人抛开雪窟窿，今晚要住在这里。想要回到房子，几乎已经不可能。男人提醒特迪，一定要坚持住，千万不要睡着。多次的接触，男人终于放下防备，于是他讲了自己的故事。那是他一生的罪孽。死者曾是一名中尉，他们一起当兵，他曾是中尉的手下。10年后他们相遇，见面就喝了2瓶伏特加，战友聚会喝大酒，中尉带他回家，2人又喝了第3瓶。中尉继续讲述他的生活，刚买了辆新车，还住在别墅花园，有2个女儿。而男人当时早已经陷入沉默，他们的生活天壤之别，而他给妻子孩子带来的只有痛苦。中尉的妻子不高兴了，想要赶男人离开，但是男人没控制住情绪，骂了中尉妻子，接着中尉打了他一拳，他们在地板上扭打起来。最终男人抓起一把刀，将曾经的上尉干掉。特迪的话很治愈，男人终于放下防备。天亮之后，他们钻出雪窟窿。阿列克谢带着特迪来到他隐藏12年的地方，这里很隐蔽。让特迪意外的是，他竟然用这样原始的方式记录时间。等到15年过了追溯期，再过3年，他便可以回家。2个孩子的照片成为他生活的动力。他问特迪，阿列克谢支起帐篷，特迪步步向他走去。贝加尔湖钓鱼是一件很幸福的事。荒郊野外，2人作伴有趣的多。白天一起打猎，晚上举杯畅饮。这天是特迪的生日，他打开一颗信号弹庆祝，红色的烟火很美。阿列克谢劝说特迪，这里的春天将要来临，积雪会融化，湖面将无法通行。如果现在离开，现在正是时候。第二天一早，远处驶来一辆车，阿列克谢看到后，赶快藏到仓库。特迪迅速将阿列克谢的酒杯收好，还有他的被褥。不能让外人知道他的存在。他发射的信号弹，几人看看他有没有事。原来他们要去北面买鱼，路过此处休息一下，这里没法捕鱼了，冰面太薄，很是危险。他们提醒特迪不要下去钓鱼了。还有一件事，村里有人想买他的木屋。特迪摇摇头，他是不会卖掉的。喝了几杯酒，暖过身子后，几个人终于离开。这一会儿的时间过得很是漫长。阿列克谢穿好衣服，再不能喝多不回家了，实在是太危险了。临走时，阿列克谢劝特迪回家，特迪却说阿列克谢回复他，湖面慢慢融化，春天即将到来，万物开始复苏，天气渐渐变得暖和。特迪多日不见阿列克谢，于是前往林中。原来阿列克谢染上风寒，发烧难受，躺在床上。特迪带来了食物，他此刻并不孤单，而对于他来讲，已经10几年没人照顾他，他很感动，因为病得很重。特迪劝他去镇上治疗，现在已经没人抓他，可他却反劝特迪，希望他能够回家，过正常人过的生活。特迪在劈柴，阿列克谢改变主意，他让特迪帮他去买药，终于劝动这榆木脑袋。他写上信件，让特迪帮忙送达。特迪收拾好行囊，看着特迪远去，
Daddy， 阿列克谢按耐不住情绪。 Alexei！ Daddy！ Alexei！ 就这样，一声呼喊，一声回应的远去。特迪坐上顺风车，来到湖对岸的小镇，又搭上另外一台车，终于到达医院。但是， Je ne peux pas prescrire des médicaments sans pour les malades. Je vous dis qu'il peut pas marcher. Je comprends. Mais les lois, c'est les lois. 特迪看了看医生，有些东西是可以操作，这些规则他再熟悉不过。 Bien. Alors, je vais vous prescrire un antibiotique. 接着坐上公交车，来到另一个地方，找到会英语的售票员，问了下阿列克谢写给他的地址。女孩告诉他，这个地址就是车站，这里便是阿列克谢让他去的地方。车站，特迪想了想，不对啊，来这里要把信交给谁呢？他又返回售票处，请求女孩帮忙翻译信件。 You made it part of way. Be strong. Continue. Not be afraid. You're free. Yes, you're free. 特迪终于明白，信件是写给自己的。阿列克谢希望他能回家，希望他勇敢的面对，不要去逃避生活。这里冰天雪地，真的不适合人类生活。特迪立刻搭车返回木屋。从凌晨到天亮，由于冰面越来越薄，司机没法再送他。听司机的建议，他租了辆摩托车，继续向木屋前行。特迪来到阿列克谢的木屋，可是很遗憾，他已经面色惨白，默默的离开人世。 他将一艘船推进湖面，带着阿列克谢来到湖中央。很可惜，没能等到回家那一天，而是按照他的遗愿，长眠贝加尔湖湖底。阿列克谢在这生活12年，体验过生命的孤独。他像阅历丰富的老人，看着特迪单纯幼稚的举动，于是擅自替他做了选择，希望他重新规划未来之路。特迪站在贝加尔湖上，听着冰面撕裂的声音，也许自己真的太过幼稚。几日后，特迪收拾了行囊，刮掉长长的胡子。此时的湖面已开化。 特迪坐上小船，向小木屋告别。他要回到城市，勇敢去面对生活。半年之前，他本想逃离喧嚣，追求孤独的自由，如今却是寻找到灵魂的救赎。治愈他的不是西伯利亚森林，而是被困在森林中的阿列克谢。